南寮渔港是导览前身，伊是全台湾唯一会坐船的女性。哇！做一只船啊，爱偌济钱？有一首歌，一条船要卖5000块。你唱的敢会是一只牛要卖5000块，敢是？今麦就该拍地基。哦，你你。 讲袂对，这白青啊，有够好食。